早上好，这是4月17日，我们来听听《水星物语》周深，贺岁篇，温婉，温柔婉转，听哭了。贺岁篇，Chinese Idol，我们的歌。这是上海电视台，我们把声音开到最大。我们的周深深来啦，蓝色的仙境。与你在孤独时棒啊！期待的心像一颗水滴，坠落到海底。从这一刻起，我已属于你。变成我这颗心的魔区，仙境一样。你是我水里的氧气，即使我能潜入深海，仍有你控制我的呼吸。呼吸。从这一刻起，从这一刻起，我已属于你。最真实的自己，爱是水色的你，每当我想起，温暖身体，静静的相偎。爱是永恒的你，另一个自己，不用言语说明，就随你去，就随你去。这身衣服看着很好看啊，中式服装，中山装。我不会再把爱藏起，纵然不曾开口歌唱，愿你会听见我的声音。我的声音，沉默的旋律，沉默的声音，被时间整理，我爱时间，轻牵着我的手，共舞最美的一曲。当我再次张开眼睛，蓝色世界如我的梦境。好棒，背景也好棒。深深，我们在。自从我们开门营业以来，便很快地意识到，我们从。很棒，很棒，周深。我们看了。水星物语，水星物语，
感觉到非常棒，而且周身穿这个中式服装看着非常好，而且颜色全紫，后面是大海，尽情的演绎，所以周身在这种就是比较空灵这种古装片呢、啊、还有空灵像冰雪奇缘呀、啊、像这些东西他去做配音的话，确实是能够再增加一个亿。好，我们谢谢周深，你最棒，我们支持你，这是我们在美国的歌迷，大家一起来支持深深从中国走向世界，发扬光大，谢谢收看，拜拜。